个律师来，有一间伊就坐飞机，伊就讲到谭崇荣牧师，一个出名的牧师跟谭崇荣牧师，因为这谭崇荣牧师有经验高等功地度，伊就甲伊打招呼，伊就甲伊坐落来，伊讲啊，我是个律师，高等看我真久，就我做执事，其实我无资格做执事的。安尼谭崇荣牧师袂知伊安尼问题，就讲。 想去都无资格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所以讲，是，我甲我的秘书甲咱某呢来用，会使无？牧师就甲伊讲袂使，如果悔改，就会灭亡了。这无简单的，我本是甲我朋友讲，你爱悔改，如果悔改，可能会灭亡。咱爱有一个了解，讲咱爱真正爱离开，咱会罪恶，特别是查某甲查某的问题。个圣经讲，咱就一个安。 一个某，一个袂甲伊讲做一个安爱传两个某，袂一个某爱传两个安，佫袂使。圣经爱咱人爱忠诚，假若安袂听话，咱爱祈祷祈求上帝，互伊会悔改，会晓无？啊，咱若某袂听话，咱爱祈祷由上帝爱来帮助，会来悔改，对无？啊，各位朋友，咱人即种爱来到明白这样代志，咱爱了解讲真正信仰所有人会被上帝的感动，讲咱来悔改，吼。 所以基督教就需要讲悔改的道理，你有听到悔改的道理，你有听到讲咱人啥物所在爱悔改无？你有想到讲咱人有罪，咱来离开咱的罪，咱人有想到，咱人会钱，咱人有好好看无？是无？有人会经钱的所在无好好做，去贪人的钱，对无？去盗用公款，有安尼问题无？有安尼问题，咱来离开这聚会，知无？这对。 佮好好做干，佮对你就是你会来好好用，咱卖用歹，哦，明白吗？第三，我们要不可以滥权力别人轻才有，哦，咱来悔改。圣经甲咱讲啥物呢？伊讲啊，悔改是真重要的，因为圣经当中上少讲是800，叫做悔改，无悔改的人是真可悲的。圣经讲咱人迄个无悔改，主耶稣有一天来。 咱爱得到审判，各位朋友，咱会知哦，审判有两种。因启示录第20章，伊就讲到白色的大宝座上，所以讲咱的名啊，已经有性命是身份证。主要说爱会知讲，你是真正信靠伊，真正信靠伊会到上帝哦，你为你预备的新地新天啦。今日咱已经是信耶稣了，主要说有一天爱叫。 来到验明者，爱问路做干不做干，我忠心的，就要在基督台前的审判。两种，一个叫白色宝座的大审判，最后来讲，白色宝座的大审判，再来一次，白色宝座的大审判，白色宝座的大审判，就是爱个决定如是否有得到因信。第二种。 就叫基督台前的审判，总的来讲，基督台前的审判，基督台前的审判。安尼意思是讲，今日咱若是信了耶稣，咱来看见咱做工会做安怎？那上重要不是讲基督嘅白色宝座的大审判，咱若是真正有信耶稣的，咱一方面看咱人悔改。虽然有的人讲我信耶稣，我信耶稣。 但是无悔改哦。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讲，伊讲这个你讲有主啊，主啊，主啊，所以啊说讲我从来都袂识识。啥意思呢？因为这个人伊无真正悔改。好树生好的果子，好的果子是因为好树；歹树生歹果子，好树袂当生歹果子。 歹树袂当生好的果子，起来一摆啊！好树生好的果子，歹树生歹果子，好树袂当生歹的果子，歹树袂当生好的果子。来一摆啊！好树生啥物？好的果子，好的树啊，真好的树啊，好树啊，结什么？好果，好果子。 有理由无？有理由无？葡萄树结葡萄果，有对无？好树结阿咩？好树
就结什么好果子。好的树就结阿咩？歹个好的果子。好树就出阿咩？歹树就阿咩？好树袂当出阿咩？假是歹的就无阿咩？歹就无好的对无？好的树就无歹的对无？不行，好树结什么？坏树结什么？好树不能结什么？好树当然结好果子，不能结坏果子。所以好树不能结什么？好树不能结什么？好树不能结坏果子。坏树不能结什么？好果子。歹的树会当出好的果子无？伊树是歹的，会当出好的果子哦。好的树会当出歹的果子哦。咱就了解这边的所在，讲到一项代志，就是一个真正信仰所的人，伊来悔改，来表示伊真正是有信仰所。我怎么会知伊是信仰所呢？因嘴巴讲伊信仰所，伊的行为悔改。你袂当讲我信仰所，但是我无悔改。但是讲咱人信仰所，咱就做100%，但是有发现着咱人有改变，有改变。以好树。好树结好果子，坏树结坏果子。好树不能结坏果子，坏树不能结好果子。这是马太福音第7章的教导。那人会知这个人真正信仰神，有悔改，也结出一个悔改的轨迹。咱会知哦，顶摆伊是真歹的，就用上帝改变伊心。我问了，你是因为结果子你得救？嗰是因为你信仰所得救。哦，我安怎会知这是葡萄树？伊什么时候变葡萄树？伊生果子了，伊是葡萄树，嗰是伊是葡萄树，伊就是葡萄树。你安怎会知这树是葡萄树？因为生咩？葡萄。但是伊第时变到葡萄树。是因为生葡萄嘛，那是葡萄树啊。平时伊是葡萄树，伊是本来是葡萄树，但是伊生了葡萄果子，咱就会知伊是真正是葡萄树。明白我讲啥物无？你是因为做好代志，你比基督徒无？葡萄树，那么袂使食葡萄咯。啊？食耶稣袂使食葡萄嘛？啊，安怎佫袂使食？会使咧，无讲袂使食咧。啊？会使食。会使食咩？咱人爱了解主耶稣伊形容讲，咱人较像葡萄树内面的枝子，就是讲咱人袂使食，意思是讲咱人甲耶稣的关系真深。我主来讲一项代志是真侪基督徒袂了解的。基督讲我是安怎得救？我信耶稣，我就得救，对无？是毋是啊？但是咱讲你无改变无，对无？无得救，对无？爱悔改，安尼问一个问题啦。我得救是因为我有好行为，对无？什么是我得救的原因？是耶稣，还是好行为？耶稣真好。咱像一个树，伊是真的树，就是真的树啦。但是我人从伊的轨迹会知，伊真正是好的树，对无？咱安怎会知咱是基督徒？因为咱真正有改变，咱就了解哦，上帝，你真正伫我心中做工课，你明白我意思无？但是因为平时我的工课，比我是比较基督徒，是主耶稣的工课，比我比较基督徒，了解无？你有发现了，你有改变，你就发现讲其实是主耶稣的工课，所以你得救是你厉害，不是耶稣厉害，完全是上帝的功劳，完全是上帝的力量。但是咱讲到的就是咱了解，啥物是咱人的责任，啥物是咱人的责任，啥物是上帝的功劳，明白无？你真正信仰所上帝感动你的心，互你改变。这改变的本身是上帝恩典，互你有这力量会当改变，明白无？恩典的意思是讲，你无法度，但是上帝互你有法度。你无法度悔改，但上帝互你这力量，互你悔改。这悔改本是上帝的力量，明白意思没有？啥物啊？有的人贩毒，伊根本无法度来改变，但是上帝感动伊的心，上帝互伊一个所在，互伊来改变，这是上帝的力量。所以你有悔改，你莫以为你家己厉害，
来归荣耀给上，明白无？啊，头一点咱讲清楚了哈，咱人了解了好消息，咱人就爱安怎？爱怎？爱悔改，对无？是这悔改，来依靠上帝，甲你感动了来悔改。第二点，你爱信阿咩？信福音。其实福音是啥物？福音就是好消息。好消息包括三方面。第一，耶稣为我的罪死了，耶稣复活了，耶稣来了，会明白无？啊，第二点就讲，咱爱信这位耶稣为我人的罪死了，咱爱信这个耶稣为我人复活了，咱信这个耶稣来了，复活的来，会简单无？会简单无？福音是一颗神，就是耶稣，咱人爱逐工来依靠耶稣。逐工来应用这福音，应用这耶稣，伫咱生命当中有真大的改变。其实啥物叫做永远性？永远的生命就是讲耶稣徛因咱人的，因咱人的心内面，就能到永远永远。永生意思是讲上帝甲你做伙。约翰一书5章第11到13节讲，伊讲这见证就是上帝互咱来永生。这永生就去上帝的囡仔内面，人有上帝的囡仔就永生咯，无上帝的囡仔就无永生咯。我甲这话甲你讲，爱你知你人信奉上帝人，会知家己有永生咯。我加讲一摆啊，这见证就是互咱人会知咱人有永生。这见证是啥物？就是前面圣经讲的水、火、甲圣灵。水是代表讲耶稣真正为咱人定十字架，伊的身体流个水，啥物事？伊是人真正为咱人死的。啊，主耶稣佫流血，伊为咱人诶，伊流出保护咱生人的水。第三，佫有圣灵的感化，圣灵的感化，互咱人看到讲主耶稣真正安怎为咱人死的。咱讲起来，佫有讲主耶稣，佫有水这意思，不是讲耶稣咧有一家伊受死。体底开了讲，这是我的囡仔，我爱。讲简单来讲，就是讲圣经跟咱讲，上帝差耶稣基督来的生。你真正信靠耶稣为我人的罪死了，相信耶稣为我人复活了，相信耶稣来了不会再来。你真正相信耶稣，你接受耶稣进到你的心中，你有悔改的心。安尼你有耶稣进到你的心中，你就有啥物？你就会当活到永远，叫做永生。啊，永生是啥物意思？就是啥物人甲你做伙啊？永生简单来讲，就是耶稣基督徛因的心中。啥物人是上帝囡仔？就是咱人有耶稣徛因的心中。你安怎会知你家己是上帝囡仔？你有耶稣伫你心中，因为约翰福音第1章12节讲。凡是接待耶稣基督的人，就是信耶稣基督的人，伊就好多人接权柄做上帝的人，你明白无？咱人爱了解这件代志，讲咱人信耶稣，耶稣就徛在你人的，耶稣徛在你的心中，你就有永生啦，好无？你坎坷的时间，耶稣就甲你安慰。你做袂到代志，上帝就甲你提醒。咱人信耶稣。平时单单讲耶稣，伊是五彩的者。如果了解耶稣，就徛应对啥物所在？内心，好无？你有信耶稣无？安尼你信耶稣啥物？你信耶稣啥物？信耶稣，耶稣在我心中。为我人的罪安怎？赦免了。死了。第二咧，耶稣安怎？复活了。第三。他来了还要再来。故耶稣就徛伫我啥物所在？永远无离开，有无？你有感觉到耶稣甲你做伙无？今日者，你有信耶稣无？你信耶稣啥物？信耶稣我 OK， 真好。你信耶稣啥物？信耶稣。耶稣是安怎？信耶稣，真正快乐。头一项代志，伊为你的罪安怎？为你的罪安怎？第二项，耶稣复活。第三，对。
耶稣主基督嗰個所在，基督嘅心中永遠無離開。哦，跟別人問了，你信耶穌，你信耶穌啥物？你就愛講，耶穌為我的罪安怎死了，耶穌為我啦復活了，耶穌來了，我會回來，耶穌徛in我的怎麼樣心中，所以我嘛在心中只有歡喜，你明白無？所以前面這話來講介紹耶穌，會使無？你有信耶穌無？有。你信耶穌啥物？他为我的罪死了。很好。第二，他死了，是不是完蛋了？然后你会这样可以完蛋。耶稣觉得，哦，耶稣复活了。第三。然后耶稣来了，还要再来。那耶稣现在在哪里？在我们的心里。OK， 你随时随刻每一天都经历耶稣吗？可以这样说吧。那么你跟人家分享的时候，也可以这样子讲给人家听。好，伊妹姐会使无？咱佫会复习哈。下礼拜咱班给各位，后礼拜咱佫是会来复习，一点一点来复习，全部人都了解。英顺囝，你来讲一下。耶穌為我罪死了，伊撒剛好我來，伊來了伊會來，耶穌佇我心中，來等我最後情況。咱各位朋友，咱平時咧有了解一件真重要代志，就是咱人已經了解了好消息。啥物是好消息？耶穌為我的罪死了，耶穌復活了，耶穌來了。會來了。咱即信耶穌的人愛有兩表現，頭一項就是咱人安怎悔改啦？悔改是啥物？從家己到依靠上帝，對無？拜神到信耶穌，犯罪過來依靠主，有改變啊！